舒俊，你应该现在很放松的可以来选第二组歌手了。首先非常感谢孙楠，把印度的歌手让给我们。印度歌手离开了孙楠，果然就赢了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我真的很后悔，因为他们一出来之后，那个就是我久违的印度人那种。对呀，那个呜哒啦啦啦嘟嘟，就那种感觉。对，是有了。但是可惜我等了2个星期呀，最后一次手慢了一点，就让舒俊钻了空。恭喜舒俊！好，谢谢。不过孙楠真的不要急着后悔，因为接下来你还要继续后悔啊。接下来推出的是马嘉轩，来自于马来西亚，马嘉轩。孙楠老师，我们就选帅哥吧，来自韩国的魏。喂 ，please。我们先要来听听看马嘉轩今天晚上的第一首歌。我是一只小小鸟。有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马嘉轩，来自马来西亚。我是一个铁肺歌后，因为我的肺活量特别的大。之前呢，其实有到过很多国家表演，非常开心可以来到这个生动亚洲，让更多人呢可以认识嘉轩，还有听到嘉轩的歌声。有时候我觉得自己像一只小小鸟，想要飞，却怎么样也飞不高。也许有一天我系上了枝头，却成为猎人的目标。我飞上了青天，才发现自己从此无依无靠。每次到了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我总是睡不着。我怀疑是不是只有我的明天没有变得更好？未来会怎样？究竟有谁会知道？幸福是否只是一种传说？我永远都找不到。我是一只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也飞不高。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我是一只小小鸟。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我是一只小鸟。好，谢谢嘉轩。那接下来呢，会今天晚上会带来的第一首歌曲是
제가 부를 노래는 너와 결혼할 사람이라는 노래입니다. 물론 가사의 내용이 잘 전달은 안 되겠지만 그 감정은 느껴주셨으면 좋겠습니다. 방송을 시청하고 계신 시청자 여러분 반갑습니다. 가수 희입니다. 한국 가요에서 2007년도에 데뷔를 해서 지금까지 계속 활동을 하고 있고요. 사실 제 포인트라는 부분에 대해서 많이 고민을 했었습니다. 네, 한국에서도 이상하게 저는 여성 팬들보다 남성 팬들이 많습니다. 네, 그 이유가 뭔가 하니 제 목소리나 그 목소리에서 나오는 감정들, 그 감정들이 여성들보다는 왠지 남성들이 더 공감을 해주는 것 같습니다. 하지만 기왕 이렇게 나오게 된 거 또 우승하고 돌아가겠습니다. 파이팅! 잘 지내냐고 별일 없었느냐고 짠하게도 웃으면서 내 안부를 물었어. 빛으로 한 남자의 아내가 된다며 행복을 빌어달라 했어. 혹시 했어 아직 못 잊었다고 예전 그때로 돌아가자 말을 듣고 싶었어. 이별의 그 상처도 아물지 않았는데 어떻게 너 오늘 너와 결혼할 사람 나였어야 했는데 너를 보는 그 사람 나였어야 했는데 너는 웃고 있는데 행복해 보이는데 나는 왜 눈물만 나는지. 너를 사랑할 사람 바로 나였었는데 네 옆에 여기 있는데 그래 나였었는데 다 내 차례인데 모두 다 끝인 건지. 내 가슴이 왜 이제서야 이렇게 뛰는지. 강하게 살랑말 정말 할 수 없어서 어떻게 널 잊고 살아. 가슴에 묻은 채로 나 이렇게 살게 너의 추억 속에.校长，韩国的朋友，你好。其实我不晓得他在唱什么的，但是他的声音、他的感情，都很能带动，让我们投入他的唱歌的里面。谢谢。啊，嘉轩这个遗憾的有一点，这个歌要是能够驾驭掌控的好，一定得到很高的分数。但是有一些部分没有很流畅的身体的语言面带出来。是啊是。刚才校长讲的这个语言的关系其实因为听不懂，所以搞不好更占优势。我说实在的，因为我是只小小鸟，我们大概听了有6000多次了吧，所以马家勋会在这方面会有很多的吃亏。我告诉你，在舞台上表演跟在录音室里面的环境是不一样的，你一定要把速度稍微慢1格或慢2格，你会比较容易做你的 performance。另外第二点就是太高，那个高的那个部分，你把嘴巴的音型你是开在太高，这个是你要去注意的问题。那像这个韩国歌手，我觉得我们不用听得懂他在唱什么歌词，因为他的表情，他的整个的情绪的投入，
其实就让我很清楚的表达那个意思出来。是是好。韩国来的朋友，我接触音乐我还蛮排斥哭腔这件事情，直到我接触了韩国音乐之后，我才觉得说哭腔其实是一种内心嘶喊的很重要的一个成分。他那个层次让我觉得说他是在说一个他内心很挣扎的故事，所以很棒。来，红灯代表嘉轩，白灯代表慧，先从于哥开始。来自韩国的慧一票 ，Penny。OK， 恭喜慧顺利进入到了第2轮。 사실 중화권 쪽에서 무대를 갖는 건 처음이거든요. 중화권 여러분들께 처음으로 노래를 하는 건데 생각보다 많은 환호와 또 많은 관심을 가져주셔서 너무나 기분이 좋게 노래했습니다. 계속해서 관심 가져주시고 사랑해 주셨으면 좋겠습니다. 好了，我们接下来是今天晚上的第3轮的对战。舒俊，刚才你有点说大话哦。孙楠，祝福你，希望你继续努力。好吧，你就勇敢的说吧。 告诉各位，3位老师在做评判的时候，孙楠一直冲那边在比划。请不要把我们的秘密说出来，好不好？其实你这一轮选完，下一轮的对战的形式也就已经决定了。所以我们这一轮出的是超级美女美声组合，准备对他们的非人类组合。你怎么知道人家要出他？啊，因为我们你怎么知道舒俊一定会派？你先确认你派谁？我当然派美女组合了。 Super Lady， 来欢迎。 舒俊，这个很关键哦。我觉得孙楠刚刚那个提议真的很不错，很有创意，但我不接受。我们怎么可以派5个男生去对付2个女生呢？那你派5个，绝对不是我的风格。所以我要派出这个，他的实力超强，一个肯定可以对付2个。Ten， 来自泰国的 Ten， 有请。 一对刚刚成军的女子组合啊，我想问一下，2个人有没有设定过目标？我们前面在采访的时候也说，我们今天就好像刚刚恋爱2个星期的小情侣要见家长了，所以就我们希望交好看的答卷，只是这样子。依然不改酱油女王的本色，就反正每一次都是认真的打酱油就好了。好了，来听听看今天晚上的第1首歌曲。Tell him。 Barbra Streisand 和 Celine Dion 的那首《Tell Him》，挑战经典女子的一对对唱哈，有请。老师们就好像父母一样，就是老师们把我们组在一起嘛，对，就是我愿意，我愿意，就在一起了。你们2个就不要比了嘛，你们2个就合组一对好了。这种是专业的配，你们不能自己随便乱配，知道吗？要经过父母同意的。你们2个愿不愿意？如果愿意，你们2个一起大声说。 我愿意。我们2个合作下来，我感觉我们2个的风格上的东西其实都是很和谐的，就是身高不太和谐，有时候我要垫个小木箱什么的，就像谈恋爱一样，既然已经在一起了，为什么要演变对方的好与不好呢？这一场就好像给大家交一个，哎，我们在一起会怎么样的一个答卷。希望今天晚上的歌都能顺顺利利，然后不要有。 什么破音啊，不要有忘走音啊，不要有那种很大的 bug 啊，我们就觉得很好。Gentleness you feel inside, I feel your love can't be
meant to be.